哎，这袖子好像有点长。我感觉我腰那么胖。肉嘟嘟，感觉好多肉啊！佟丽娅。怎么看？长胖了。难道你们不都喜欢肉嘟嘟的吗？难道你们不都喜欢肉嘟嘟的吗？我还不嫁人。
个人感觉10个男的9个喜欢有点肉的。好，那说明你也喜欢长得有点肉的。肉肉的不好吗？我也不是很胖，也不是很瘦吧？我不是很胖吧？我也不是很胖吧？我觉得我还行吧。我的眼神定了很多，什么意思？眼神定了很多是什么意思？欢迎感觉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这是什么意思？定就是不飘呗。哦，眼神不飘，这样说法。正气还挺足，怎么看正气还挺足？每个人都不容易。没有，我在看你们讲话。对啊，每个人都不容易。是。每个人都不容易。说什么呢？要说什么？这样子。说什么？欢迎范范，欢迎点点。拉链好像没拉。月饼有月，什么月饼？心情好点没有？还行吧，还行吧，还行吧。中秋，对，明天就是中秋了，对，明天就是中秋了。双节快乐，也祝你们节日快乐。要吃吗？我不喜欢过节，我觉得过节不喜欢，不喜欢过节。
单身一身轻。不去男朋友家送剑吗？没有男朋友。毫无压力。怎么没有压力？我觉得我压力很大。我也很有压力。怎么可能会没有压力呢？我觉得我压力很大。我觉得活着都有压力。这是在哪里？在安徽。我觉得活着就有压力。我觉得我的压力很大。我觉得我的压力很大。对，老家。洗手什么意思？让人担忧什么意思？新房子租的。幸福吧？你说我吗？什么压力？活着怎么可能就没有压力呢？没有，在安徽。谁在哭？我家孩子，你没有听到有人在哭吗？你听到有人在哭吗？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喘息。你哭啥？吵架了？没有吵架。没有吵架。听着了几十秒呢。干嘛哭？哭什么？哭什么？干嘛哭？干嘛哭？干嘛哭？快点去，去穿裤子，把他裤子穿上，去把那条裤子穿上，去开灯穿，快去。他想他姥姥应该，他应该想他姥姥了。别哭了，走腿。哭啥嘞？
充电。把充的电开了，你的手机会爆炸。不会。我们一起去小面面膜吗？我现在